学 IT 拿高薪就来千锋教育，高品质全程面授教学，零元入学，两周免费试听。然后呢，那些 API 呢，没有 Python 的，没有 Python 怎么办啊？你就去 GitHub 上面去找找。但是呢，有的东西，假如说你自己非常有闲心，对吧？时间特别充足，干什么呀？你自己用 Python 去写一套也行，对吧？但前提你得会干什么？啊，你得会其他的一种编程语言，先照着人家那个已经写好的干什么？用其他语言写的，比如 Java 写好的，你用 Python 给它去重新实现一遍，你就有这 SDK 了，对吧？但可能呢需要花点时间啊。那咱们把上周那个项目打开看看啊，到什么程度了，对吧？我记得应该写完了，是不是？是写完了吗？啊？写完之后不就没了吗？差不多了吗？地址我还在带着你写，都流程作业了还带你写，你就等着啥玩意都带着你写。地址它比咱们购物车呀，比咱们其他的支付信息是不是都简单多了？自己写呀，你不能啥都带着你写。咱们好成员后期啊，一定会就让你天天看着，或者说呢，就是讲师在前面坐着让你自己去做的。其他学科都是这样的，只有 Python 一直从头到尾一直都是有人带着你去写，但这样其实不是好事，当时你离了拐棍就倒了。其他学科正常来说都是这样的。最后呢会有个比如两周时间，就让你自己去找项目，自己去写，你愿写还写啥，然后最后直接验收，知道吧？那咱们那天应该是做完了支付，把这个项目起一下。我刚想起来，我这网速是不是也是很慢的？搂眼就行了，然后呢，咱们今天呢，准备先把它部署上。百度都不开了，就个人中心吧，个人中心相对来说好一点。这是不是咱们先做完的状态啊？对不对？在这一直登录着呢，是吧？是不是？这里面可能就要慢一点了，因为这里面有一些图，是吧？那咱们今天是不是应该把这块这个列表，然后做了之后，这里面可以点到支付，对不对？然后支付呢，咱们是调的什么？是不是支付宝了呀？对不对？但是我当时好像没有写在这儿，而是直接写了一个支付宝链接，对不对？然后直接做了一个伪支付，然后修改状态，是不是就到这儿了？对不对？然后支付宝链接里面咱们自己去做的，之后让你们把那个支付宝给它集成在这个里面来，对不对？是不是？那这样我们这东西是不是就做好了？对不对？是不是？那这东西大家做完了之后有啥收获没有？啊，以后就假如说现在直接扔给你手一个项目，对不对？你有什么压力没有？啊 ，3SS。以后呢咱们再做项目尽量就前后端分离了，样式的东西啊没办法，那东西你只能慢，如果这东西落在你头上了，你只能慢慢的去干什么，慢慢去写呗，慢慢去调呗，这有什么办法呀，对不对？那如果不是样式的逻辑方面呢，对吧？这个数据应该这模型怎么建，对吧？这表关系大约是什么样的，那这东西我们可以去分析一下，知道吧？是不是？OK， 那接下来咱们准备讲啥呢？讲部署啊。部署这块呢，咱们来简单的说一下。还记得我跟大家说过，咱们这个 Fitness 里面有一个 debug 开关，对不对？这 debug 开关一关的话，会发生什么呀？报错。不会报错吧？啊，会发生什么？是不是会出现没有错误认识啊？它不会报错，会出现我们所有静态资源不可用的情况，对不对？是不是？因为我们默认间隔中使用的什么？啊，使用的是开发者服务器，对不对？其实也就是咱们用的这个谁吧？是不是软 server？对不对？
这个软 server 呢，它相对来说呢，功能是比较健壮的。完了，打个 R，输法就崩了。算了，上外边来吧。那几个请假的同学假期看了吗？还能跟得上？快考试了，提前准备。咱考试就，我考试就是随便百度谷歌拷以前的代码，知道吧？就是在规定的时间之内，你给我写出来就行。写不出来你就完了，你不要谈了，不要说我不留级啊，你没有什么可谈的，因为百度谷歌你以前的代码都让你拷了，你还有啥呀，就不能拷你同学的就可以了啊。默认咱们使用的是什么？监控中自带，是不是开发者服务器啊？这服务器有什么特色呀？是不是软 server 起这个？啊，它相对来说呢，功能是比较健壮的。但是呢，性能是比较低的，仅适用于开发。千万不要在线上环境去到时候软 server，性能低的不行。几个人，比如说你有10个人在那连续的请求，他可能就 block 住了，就开始在转圈不走了，知道吧？那这个服务器相对来说呢，它提供了两种功能，第一个是什么呢？第一个，它提供了咱们这个路由处理功能，也可以认为呢是动态资源处理。第二个，如果是 debug 的话，它还有第二功能，也就是静态资源处理功能。那咱们说了，在线上环境下能使用 debug 吗？不能，肯定要把 debug 关掉，对不对？那实际上也就意味着它失去了什么？是不是静态处理功能啊？对不对？是不是？那以后你说，那我们这静态资源咋整啊？啊？以后呢，我们在部署的时候呢，不会使用单一的服务器，破二 bug。部署啊，不会使用单一服务器。那一般来说会使用什么呢？以前用的比较多的呢是阿帕奇，现在用的比较多的是 Nginx。那这个 Nginx 相对来说呢是比较强大的，它有两个功能。不止两个功能，我们用的可能是俩，一个呢是 HTTP 服务器，其实呢也就是咱们的正常的一些请求，对吧？这些静态资源。第二呢是反向代理，反向代理呢就是说将我们这个请求呢转化到我们自己的小服务器上面，知道吧？这个实际上，那你既然听到这个代理这个词，实际上咱们应该知道有一个概念，这中间又多了一层，对不对？是不是？先前有这样一个概念啊，一会儿咱们会给大家去详细的去讲。再之后呢，其实这玩意儿它的功能挺多的，以前还用它做过邮件服务器。其实它最开始也是被设计为邮件服务器的。然后呢，它还可以做什么呢？流媒体服务器，就做音视频直播，对吧？这2年比较火的是不是也是音视频直播呀？对吧？流媒体服务器，这 Nginx 其实都能做。但这个东西它做的时候，你说它怎么去把咱们的路由变过去啊？它不会直接编过去的，它通常来说呢，只帮我们去直接处理那些静态资源。之后呢，我们使用它的反向代理，将它的这些收到的请求干什么呢？传递给咱们自己的这个服务器。自己服务器呢，还记得咱们最开始在创项目的时候有一个文件叫 WSGI 文件吗？对不对？然后以后呢，我们会使用 UWSGI 这个服务器。
这也是一个 HTTP 服务器，然后让它去处理我们的路由，之后呢，让 Nginx 和 UWSGI 进行一个配合，然后除了 UWSGI， 另外还有一个，这 Unicorn， 这也是一个 HTTP 服务器，常用的是这两种，每个公司呢可能用的不一样，有可能是使用 Nginx 加 UWSGI， 也有可能是使用 Nginx 加上这 Unicorn， 这也呢都是 OK 的，对吧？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干什么呢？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个 Nginx 啊。精神点啊，别困啊，困主动站一会儿。刚才发现有同学都睡着了，挺住，是不是？那这一块呢，我们主要来介绍一下 Nginx， 之后呢 Nginx 装上之后呢怎么配置，再之后咱们把这东西部署到阿里云上面，就说你可以通过一个远端的 IP 就可以访问什么了，访问你的项目了，如果你有域名的话就直接通过域名访问了，知道吧？那我们这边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 Nginx 是一个什么呢，高性能的 HTTP 服务器和反向代理服务器，也是一个 IMAP POPO3 SMTP 服务器。那这啥玩意儿，是不是就是一电服务器啊，对不对？ Nginx 是一款轻量级的 Web 服务器、反向代理服务器以及电子邮件代理服务器，是吧？其特点是内存占用少，并发能力强，在同类型的网页中，网页服务器中，对吧？表现优秀。再者呢， Nginx 由什么伊戈尔然后开发的，对吧？在2004年10月4号公开什么源码。哎，我们发现了我们用的很多东西，很多优秀的，他们都是干什么，都是开源的，对不对？因为开源的才能更快的一个成长，别人呢有更好开源。其实啊，这个协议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人看过啊？常见的各种是不是开源协议啊，对不对？有的是不让你什么盈利啊，有的是你就所有的开源的这个协议里面，其实都有一点，就是说你改了之后，你要把你改了提升了什么，你要告诉我。假如这东西是我开源的，对吧？你改了之后提升了什么，你应该告诉我。这样呢大家才能共同进步，知道吧？要不然这种东西我白开源给你了。另外呢，有的是不允许你盈利，有的是你要盈利的话你得给我这个什么，给我一定的钱，反正各种每种协议啊它都是有不同的一个约定的，对吧？再者呢， Nginx 因为它的什么稳定性丰富的功能，视力配置文件和什么低系统消耗而闻名，对吧？那你光说它好，所有的服务器都肯定这么说，是不是？那接下来呢，那你得看它到底是怎么做的，对吧？中国大陆使用 Nginx 的网站，对吧？淘宝、京东、腾讯、百度、新浪、网易等等等。那其实通过最后这个你看出什么了，因为大部分公司的是不是都在用啊，那证明这个东西真的干什么，是不是很优秀啊，对不对？否则也不会有那么多人去用，如果你这东西做得很烂，谁用你啊，是不是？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对吧，它的一些资料。资料呢大约有两块吧，第一块呢是官网资料，第二块呢是一些中文资料。我们喜欢看的肯定是什么，是不是中文资料？但官网资料呢相对来说啊还是比较不错的啊，虽然它的官网比较简陋。这是官网资料，先打着，是吧？之后呢中文资料，中文资料呢也打开。哎，好像速度快了，发现了吗？这边好像下载完了，是不是？把这几个一起都打开。哎，这边也打开，真棒啊！看这边啊，这官网相对来说比较简陋，正中间就是一个什么 Nginx News 啥，是吧？ Nginx 一些新闻啊，对不对？这是什么？什么2018年10月2号 Nginx 15.5 是吧版本进行了一个什么一个稳定版的发布，对不对？9月25，那10月2号这也没几天，刚刚更新的，对不对？是不是？那你看这个里面实际上就是啥，正中心是不是它的一个更新日志，对不对？然后边上的这有啥呀，是不是语言呀？再接下来 News 每年的新闻，之后呢什么 About Download Security
documentation 对吧？关于啊下载呀、安全呀，还有什么这文档啊，之后还有一些问题，然后书，然后一些支持，对吧？是不是？这官方的文档呢，以后咱们可能看的还是会比较多的，对吧？可能会看的就是什么 documentation，对不对？再之后呢，来到中文文档这儿，中文文档呢相对来说呢是比较友好的，对吧？因为我们相对来说看中文还是比较顺畅的，对吧？Enix 中文站是吧？Enix 中文文档，之后呢概述啊，看一下。那这里面呢就有什么功能概述，HTTP 基础功能，静态处理静态文件、索引文件以及什么自动索引，之后呢反向代理加速无缓存是吧？简单的负载均衡和容错，这个东西呢还可以做负载均衡，对吧？再之后呢，FastAPI 简单的负载均衡和容错之后呢，模块化的结构过滤包括什么 gzipping 什么 byte range 什么 trunks 是吧？SSI，再之后呢，SSL 还有 TLS，这啥玩意儿的呀？这啥的呀？是不是咱们的 HTTPS 呀？对不对？是不是？再之后呢，IMAP、POP3 是吧？邮件代理服务功能是吧？使用 Web HTTP 认证是吧？重定向到用户 IMAP、POP3 后端是吧？之后使用 Web 的 HTTP 认证服务器，然后连接 SMTP 后端，那就是这边是发的，这边是收的，这边呢是不是发邮件的，对不对？然后认证方法，那这些常见的方法都是支持。再下来呢，支持的操作系统，FreeBSD 对吧？Linux、Service 还有什么？macOS，其实呢，我们发现这个操作系统是不是挺多的？但是你发现怎么了？是没有 Windows 的，对不对？为什么没有 Windows 的？啊，你要知道 Windows 相对来说它做的比较好的是桌面领域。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你 Windows 电脑如果你5天不关机，你会发现电脑变得什么呀？特别卡，对不对？是不是？因为它的垃圾回收没有做的特别棒。当然呢，这也处于这个产品的一个设计，因为它最开始是做于桌面领域。桌面领域，它认为你的电脑用完一天应该干什么？关机，甚至你用不了一天，你就不用的时候就应该把它关掉，对不对？之后你再一重开、一重启内存，是不是重新分配了？对不对？应该就没有这些问题了。但是现在很多人他不关机，所以呢，这个 Windows 相对来说啊，内存管理的不太好。之后呢，这个 Linux 也没有对它进行一个什么一个支持。后来的 Windows 是不是也有 Windows Server 啊？对不对？但是相对来说占用的资源还是比较多的。除了微软，它自家产品用它的 Windows Server，其余的人呢都不太喜欢用，是吧？所以 Linux 也没有对它提供支持。但是你如果去网上去找的话，你会发现 Linux 它有 Windows 版，就在咱们的 Windows 系统上能装。但这块要跟你说一下，不是官方出的，是第三方的人移植的。移植的东西相对来说呢，第一块没有文档。第二块呢，稳定性，这就不好说了，知道吧？稳定性，这个因为第三方移植了，自己的本身这个产品，所有的产品是不是都有 bug 呀？你移植的东西呢，那隐藏的 bug 是不是就更多了？是不是？再者呢，结构着一个主进程和多个工作进程，工作进程是单线程的，且不需要特殊权限即可运行。那这块我们发现，它这个进程关系是一个什么？是不是一个经典的一个主从关系啊？对不对？咱们应该以前学 Linux 时候说过主从进程那种吧，对不对？一会儿如果没说过，一会儿咱们进去你去看看你就知道了，知道吧？就是说呢，我们在以后如果你要做多进程的爬虫的时候，可能也是这样的。就比如说啊，我一起开十个进程，对不对？十个进程做爬虫，那你说它分配的时候咋分配啊？是十个都在干活吗？不是。一般来说呢，我可能有一个主进程，那这主进程呢看着另外的9个子进程干活。知道吧？主进程是不干活的，他就看着这个进程干活。如果有某一个进程突然异常了，跪掉了，对不对？那干什么呢？主进程会立马唤起一个新的子进程，接着干活，知道吧？如果主进程就看着子进程干活，这子进程死了就立马召唤一个新的，知道吧？就保证我们这个工作它不能停。那这里面呢啊？这个主从进程，这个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模型啊。到时候呢，一会儿咱们装完也带你去杀一下，你去看看，对不对？再者呢，还有 KQ 对吧？还有 EPOO，然后还有 RT Signal 什么 DevPOO 是吧？Select 以及 POO 支持。那这里面这啥玩意儿啊？这块简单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东西它做的优秀的一个原因是什么呢？它针对于不同的操作系统，它可以干啥呢？
它可以自动去加载不同的配置，是吧？就你系统不一样，我这块的配置呢就不一样。就比如说啊，咱们这县城创建，咱们县城哪创建啊？啊，是不是直接去 new 一个，或者说直接写这个对象，然后就写出来就可以了，对不对？是不是？这 thread 的括号往里面写东西，是不是就行了？是不是？这样是不是就我们一个县城创建啊？但这个呢是一个通用创建，比如说你针对于 Linux 要想创建县城，可以怎么创建？啊，是不是使用 fork 去创建呀、啊？借助于 Linux 底层的代码去创建县城，这样来说呢更节约资源，创建速度更快，然后资源也更节约，知道吧？这个就属于针对于不同的操作系统进行 API 的一个优化，它这个框架就做到了这一点。针对于你不同的操作系统，它帮你建立的那种轮序模型是不一样的。是借助于系统实现的，是吧？再者呢，然后 QQ 支持什么东西，对吧？那这个 QQ 呢，实际上是 FreeBSD 里面支持的，然后还有什么 SendFile，然后 SendFile 这 Linux 里面也有，对吧？这是什么呢？是高效发送文件的。再者呢，输入过滤，对吧？这个呢，里面也都提供了，是吧？将哪些标题给它过滤掉？再接下来，1万个非活动的 HTTP Keep Alive 连接仅需2.5兆内存。这也是非常强大的，啥意思啊？1万个，就是不是一直在那连着的，对吧？链接，但是我们是保持连接的状态的，它仅需要多少？2.5兆内存。2.5兆内存什么概念？你现在一台电脑是不是内存随便都是8G、16G 啊？对不对？2.5G、2.5兆，它就可以帮你保持1万的连接数量，25兆就是10万。对不对？250兆呢，100万，是不是？那这些东西，发现的是不是非常节约资源啊？对吧？还有什么最小化的数据拷贝操作，对吧？再者呢，还有是吧？其他的 HTTP 功能，什么基于 IP 名称的虚拟主机服务，那这个呢也是我们以后要用的比较多的。再接下来呢，memory cache 的 get 接口，主要这东西实际上可以内嵌 memory cache，就可以直接和 memory cache 进行连接。再者呢，什么支持 Keep Alive 和管道连接，灵活简单的配置，然后呢重新配置和在线升级，而无需中断客户端的工作进程，这也是最厉害。那啥东西啊？就是说我们这个项目在运行的过程中，运行，我突然就升完级了，这是做的最棒的。我们说这现在咱们遇到程序，你们写程序遇到 bug 吧，对不对？咱们遇到的 bug 目前来说呢，都是比较容易修复的 bug。或者说呢，比较容易调试的 bug，以后你会遇到这种情况。有些 bug 呢，它只有在特定情况下才产生，并且这个条件很难满足，对不对？那我们平时的 bug，其实说你可以这样来理解，就说呢，你去开一个车，对吧？你发现车有异响或车子坏了，你可以怎么办？把车咔吧停下来，放到路边单修，对不对？或者找修理师傅来修，是不是这样的？但是呢，以后我们的项目就不是这样的。那项目呢，就等于你看着这车，你听见有异响了，但是呢，你是在高速上，然后呢，前后都有车，你这会儿车不能停，你要车跑着的过程中把它给我修好。那有的时候是不是就需要升级啊？那 Nginx 就有这好处，重新配置它里边的东西之后，它干什么？无需中断这个客户的工作进程，它就升完级了，就不用中断，不用关闭，它就直接自动升级了。你把这个新的配置给它写好，然后直接 reload 重新加载，它就自动咔咔升完级了，是吧？这是它强大的地方。再者呢，可定制的什么访问日志、日志写入缓存以及什么快捷的日志回卷，是吧？还有4叉叉、5叉叉错误码重定向，然后基于什么 PCIe 的 rewrite 重写模块，基于客户端 IP 地址和 HTTP 基本认证的什么访问控制，put、delete，然后 MySQL 方法支持。支持 FRV，FA 就 Flash 视频，对吧？其实以前使用的比较多的流媒体，比如说咱们用的那个什么优酷啥的，它里面用的是不是就是 FRV 格式啊，对吧？再者呢，它还有一些东西是什么实验特性内嵌的 Pool，然后呢还可以AIO Read、AIO Write，AIO 呢就是什么 Async IO，对吧？就是异步的，异步读、异步写，是吧？然后还可以内嵌 Pool，Pool 大家知道啥玩意儿吗？啊，也是一种比较老的编程语言，就是说它这个配置里面可以干什么？可以去写一些其他的编程和这个配置去干什么？去混搭，知道吧？但这是一个实验特性啊。
只要它这个实验模块仅在 FreeBSD 下能用，那其实和咱们那个 Python 这边目前呢还对接不上，是不是？然后呢，它的主要英语站点，这是不是也给你一个？是不是？再者呢，什么？为什么选择 Linux，对吧？你得看看我们为什么要用这玩意儿，是吧？我高性能的 Web 服务器反应代理，作为什么 Web 服务器，那是不是直接和 Apache 对标了，对吧？但 Apache 的体系其实还是很大的，Apache 咱们应该听过吧？它这服务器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成熟的，Java 那边用的是比较多的啊，但是 Java 那边现在也用 Linux，以前都用 Apache 啊。然后 Linux 使用更少的资源，支持更多的并发连接，体现更高的效率，是吧？使 Linux 尤其受到虚拟主机提供商的欢迎啊。那能达到多少呢？能够支持高达5万个并发连接数的响应，是吧？感谢 Nginx 为我们选择 EPUB and QQ 作为开发模型。那这个还记得是啥呢吗？EPUB 和 QQ，咱刚才说了，是不是针对于不同操作系统给你做的那个什么轮询队列呀？是不是？再者呢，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什么呢？作为负载均衡服务器，Nginx 既可在内部支持什么 Rails 和 PHP，也可以作为 HTTP 代理服务器对外进行服务。Nginx 是使用什么？是不是 C 边写的？所以说啊，大家的下一个学习方向就是两大方向。第一个你就学新的，学啥？学 Go 啊，对吧？如果做数据分析，可能学 R 啊，对吧？是不是？那如果说你要想往底层去挖的话，那就学什么？C 加加，知道吧？方向很明确，就是在编程的路上啊。如果有的同学说，我可能就干个两三年，我不做编程了，对吧？我要转什么？转产品了，对吧？也有，再重要的是，不论是系统资源开销还是 CPU 的什么使用效率，都比什么 Perl 要好很多，是吧？作为邮件代理服务器，Nginx 同时也是一款非常优秀的邮件代理服务器，是吧？最早研发这个产品的目的之一也是作为邮件代理服务器，对不对？但实际上现在自己搭邮件代理服务器是比较少的，大家以后去公司会有什么呢？会有企业邮箱，企业邮箱应该听过吧？对不对？就你的名艾特公司域名点 com，但这企业邮箱实际上大部分都不是自己搭的，而是从哪来的？从百度啊，然后从谷歌呀，或者说从腾讯啊，从什么阿里啊，你直接给他交钱，然后他就直接帮你办好了，知道吧？大部分公司啊，都是直接使用的那些其他人的这个邮件服务器，不是自己造的啊，自己造麻烦一些，并且呢，成本比较高，因为你还要维护自己那个服务器等等等各种资源，其实已经。他那个钱已经超过那个企业邮箱的那个价钱了，是吧？但谷歌的那个邮箱其实特别棒，谷歌邮箱你们用过吗？用过，谷歌里面它有一个 Google Document，你们用过吗？就 Google 文档，那文档是特别棒的，作为云协作来说是特别优秀的。怎么说它优秀呢？它那个文档十个人编写，就同时十个人编写一个文档都能实现，并且你能看到有谁在编辑，它那个光标在哪。然后呢，它编辑完了，你还可以查看编辑历史，谁在什么时间修改了哪块儿，就是多个人写作的时候一起去看一个文档是特别方便的啊。再者呢，Nginx 安装非常简单，配置非常简洁，还支持破语法，是 bug 非常少的服务器，启动特别容易，并且几乎可以做到什么？汽车24小时是吧？不间断运行，即使运行数个月也不需要重新启动，你还能够在不间断服务的情况下进行版本升级。再者呢，还有安装 Linux，安装 Linux，咱们一会儿就自己去安装了，就不按它这啥了。它这里面是，使用的 APT 去装的，对吧？然后也有这个 YAML 去装的，对吧？这汕头 S 用 YAML 是吧？再者呢，它里面需要一些构件库，是吧？那也就是原版安装，也就是什么 config、make test、make install，就这些东西呗，是不是？咱们倒是不按这装。这个呢是中文资料，中文资料咱们看差不多，接下来来看这边这个。这边呢是，从入门到放弃系列，对吧？基本上大家都能可以看到各种语言从入门到放弃，是吧？Nginx 由于出色的性能，在世界范围内受到了越来越多的人关注，是吧？在淘宝内部，它是更被广泛使用，是吧？众多的开发及运维同学都迫切想要了解 Nginx 模块的开发及它的内部原理，但是国内却没有什么一本关于这方面的书。源于此，我们决定自己来写一本，是吧？就喜欢这种人，是不是？这个东西没有是吧？OK，那咱们写一个吧，是吧？这个东西也没有，OK，咱们来写一个吧，是吧？再者呢，本书的作者是吧？作为什么？
淘宝核心系统、服务器、平台组成的成员，对吧？然后写作思路是从模块开发逐渐到什么 NX 原理剖析，对吧？这个实际上是讲源码。如果以后你做运维，是吧？你可能需要这本书，或者说你作为服务器的开发，而不是做咱们这个业务开发了，知道吧？然后呢，这里面呢，就是啊，欢迎大家提出宝贵意见，不管是本书的内容问题，还是字词错误，是吧？欢迎大家去给他提交一些错误，对吧？这呢，我们会及时的更新，对吧？但实际上呢，它也没更新多久，它更新了大约1年多一点。反正是从啥时候开始更新啊？12年，对吧？然后呢，更新到13年的大约现在，是不是？是不是就没了？对不对？那这里面呢，就是什么？第一块创建目录之后呢，增加样章，更新样章是吧？增加第5章、第4章等等等，是不是？这里边就有什么版权声明，对吧？你可以用，但是你不能拿这玩意儿去干什么？去赚钱，你也不能拿这东西去搞破坏，是不是？都有吗？这样的这边就有了这个什么模块开发、背景介绍，对吧？平台初探，然后这里面呢，所有的东西都是比较相对来说比较底层的啊。有兴趣你可以到时候来看看，知道吧？但前提你得了解 C 啊，AC 的话就白扯啊。OK，先休息一会儿吧，回来咱们安装。